中国新型舰载隐身战斗机的座舱和机背改动很大，那么这样的特殊改动到底厉害在哪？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天少。最近，美国战区专栏发表了文章，作者在文章中称说，期待已久的 FC-31中型隐身战斗机的舰载版已经首飞。这种改型制的 FC-31隐身战机的舰载版飞行器，它的一大特点是座舱盖、驾驶舱的配置发生了较大的改变。在 FC-31的最新版本出现之前，其原型机和随后的改进版本都拥有气泡式的座舱，视界非常好，尤其是拥有良好的后方视野。现在这种舰载型的版本，座舱盖和驾驶舱以及后面的背鳍都已经发生了变化，从而呢让它的后向观察能力受到了影响。那么 FC-31为什么这么设计？那么这么设计其道理何在？有什么好处呢？这位美国作者认为呢，他这么一改，最终呢，它的外形和美国的 F-35隐身舰载战斗机如果比较接近了，或者是呢基本相同。由此呢，他得出一个结论，说 FC-31在某种程度上受到了 F-35的影响。那么这个影响是好是坏呢？他认为这样的一个改动将让 FC-31将拥有更大的航程，从而对 F-35C 舰载战斗机具有优势。我们知道，美国的新一代舰载机是两款，一款呢是 F-35B， 一款是 F-35C。F-35B 这种垂直短距起降的隐身战斗机只能适配在两栖攻击舰上，而 F-35C 才是正规的舰载版。但是这两款战机都受制于航程短的问题。F-35B 的最大作战半径估计也就在800公里左右， F-35C 可能稍好一点，大概也不会超过1000公里。那么从过去珠海航展所报道的情况看， FC-31隐身战斗机它的作战半径能够达到1250公里。当然，如果把它改成舰载机，由于重量增加了，因此航程呢会受到一定的影响。那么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？增大油箱是措施之一。那么该机的座舱盖后面这块地方现在出现了鼓包，这个鼓包里面装什么？大家分析呢，可能里面装的是燃料。那么这么一改以后，不但机内容积大了，同时它的飞行阻力呢也有所降低，这个对 FC-31的舰载版应该说还是有利的。那么可以说，这个鼓包增加对飞行性能有好处，对航程有好处。那么我们干嘛何乐而不为呢？当然，这么一改呢 ，FC-31它的后视问题可能就比较突出了，左右视界、向下的视界都不会受到影响，但是后向怎么看？这个没关系，因为 FC-31舰载版肯定会安装，也就是在机体的上下左右前后配置红外的探测头，从而能够保证它360度的视野，改善其战场态势感知能力。当然，这位作者呢，除了关注 FC-31舰载版座舱盖的这个变化以外呢，他还注意到了其他的改进，比如说前起落架的变化，上面增加了弹射牵引杆，机翼呢可以折叠，以及其他的一些改动，从而保证它能够在航空母舰上采取弹射起飞、拦阻着舰的方式离舰和回收。该机一旦研发成功，他认为呢，和美国的 F-35C 应该是处于同一个量级，因为两者呢都是隐身的战斗机，而且个头大小差不多。那么谁会更优秀一点呢？我个人看法，在隐身方面 ，FC-31的改进型要更好一点，雷达反射截面小，因为它的外形做的比较光滑。机载设备二者相当 ，F-35有的东西它都有，不足的地方可能在动力系统。因为虽然我们采用了2台发动机，但是这2台发动机的总推力加起来还没有 F-35C 所用的一台 F-135涡扇发动机来得大。但是没关系，因为我们有备用的方案。今后呢，只要我们研发出了大推力的高推重比的中型涡扇发动机，我们就有可能在总推力方面
达到 F-35C 或者 F-35B 的水平。那么一旦推力跟它拉平，那么其他的优势我们就显现出来了。F-35机体操纵多年这个问题没有解决，而我们的 FC-31在研发初期就考虑到这个问题，采用整体设计和加工的方式，最终呢结构重量大大减轻，再加上外形比较光顺，那么无论是航程、最大的飞行速度、机动能力，只要我们的发动机到位，就完全可以在某些方面超过美国的 F-35C， 位列世界领先水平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